今天早上呢买的500克1斤的猪排骨啊，做一道我们云南人每个云南人都非常喜爱的香茅草炸排骨啊。走，整它。杨菊花，喂，叮叮当当的在整什么子啊？收拾下这些杯子。看看瞧，转过来看看瞧，这个是什么？给你安排，今天给你安排一个香茅草炸排骨啊。有得吃的吗？喜欢吃的啊？是的。喜欢吃么就赶紧去烧好。是的，是的。简单清洗一下表面，给它砍成自己喜欢的形状啊。放一个没有谈过恋爱的公鸡蛋清啊，来一点豌豆面、淀粉整个点点。胡椒粉、糙果面、花椒面整上一点，酱油、蚝油、盐巴、鸡精、辣子面上色，灵魂来了嘎，珊瑚椒根挂上一点，香油再来一点，给它搅拌均匀啊，一定要给它搅拌均匀。哇，太香了这个珊瑚椒根。得了，就成这种颜值。洗着佐料那些个话，我看它想不出来。给你们瞧瞧啊，在我们农村是佐料在路边长嘎，香茅草这些随便摘，哪个不叫你什么嘎？你又光着了嘎？太香了，这个香茅草。先把根部切下来。现在给排骨捆出来嘎，不会呢敲好嘎。这个给它从这边穿出来嘎，然后从这边拉紧嘎。OK 了，同样的方法啊。OK 了。现在来处理一下这个根部啊，直接烤碎，使劲烤，再给它使劲揉搓啊，揉成鸟窝状。得了个，现在可起锅烧油，起锅烧油，排骨下锅炸啊！得了，给它捞出来，先控到这个碗中。再把刚刚撕好的这个炸进去，得了，炸好的排骨铺进去，再整一个灵魂腌菜糕嘎，先把料切细，绵盐碎香菜2根，大蒜小米辣，腌菜膏，盐巴。味精、滋搅啊，给它滋搅。走，开吃了，阿花。来了。先尝尝排骨。我也吃一根。妹妹香了这个排骨。哇，好吃。这个先撕着嘛。认不得了。腌菜糕才是灵魂啊。个外酥里嫩，香香拌饭。多吃点哈。啊，干，比牛排还好吃啊。
你吃过牛排了吧？有吃过，我也只有吃过。肯定没有这么好吃。嗯。